完整的 Web Server 啊，同步版的跟不同步版的。那什么叫同步不同步呢？我们来，这要解释一下那个，Node.js 它的整个设计理念是很奇特的啊。它一般来讲，在像 C# 我们在写 Web Server 的时候，我们会每一个连线进来，我们就开一个 thread。各位还有印象？连线进来我就开一个 thread 啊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每一个 thread 就去负责一个人的连线请求的那个网页就可以。可是这样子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每一个 thread 一条连线进来我就开一个 thread， 然后之后呢 thread 挂掉了就资源回收。那这样子对那种电脑而言。Thread 其实是占蛮多负担的，所以它会让电脑的效能可能会有时候会没办法负荷。那这时候呢，Node.js 采用了一个，就是说它发挥这个 JavaScript 的 callback 这种特性，命名函数的 callback 特性，它几乎把大部分的函数都写成 callback。那这时候你如果就是有连线进来的时候呢，它最后会用 callback 的方式回呼你，这样它就不需要每次连线进来我就建立一个 thread， 它是采用你连线进来，然后呢读完之后呢 ，OK， 它就会回呼你，就会 callback 你的函数，那这样。它就只要用一个 thread 就可以去处理所有对这个 web server 的请求，用一个 thread。那它的设计里面是这样的，所以我们现在要看的一个是完全不符合 Node.js 设计里面的写法，就是把它当成之前我们在写 C# 的那种方式在写。那而且没有用 thread， 所以这个东西会有点效能不好。我们来看一下。它的写法是像这样子哈，引用函数库之后，我们有用一个叫 express 的这个是要额外安装的啊，额外安装的函数库，然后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就 app 的 express， 然后 listen 这样就开始请听80这个 port 啊，那这边呢，app 这里有 get。如果是新，就是任何的网址哦，都会符合这个星号的这个比对要求啊、哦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取得路径 pass 就是 req 点 ury， 跟刚刚一样啊。接下来我们用 fs 点 stat， 这个用来判断说某个就是这个路径对应到的档案是不是存在啊、哦。如果那个档案存在的话呢？那就不会有 error， 就不会有 error。如果不存在就有 error， 不存在有 error 的话呢，我们就把错误讯息给传回去网页上面，告诉那个使用者说 OK 是什么样的错误。那如果存在啊、哦、没有 error， 那就是看看它到底是档案还是路径。那如果是档案，如果是那个路径是一个档案，那我们就把那个档案读出来，然后传回去 ，OK， 那这是碰到档案的部分。那如果是路径怎么办呢？如果是路径，我们把整个路径底下的所有档案，还包含子目录啊，通通都拿出来啊，通通都一个一个列出来，然后用 LI 的方式。呈现在萤幕上，而且会有超连接、哦，会有超连接。这样子的话，就算你没有，就算你那个档案那个资料夹底下呢，没有放什么 index.html， 它还是会把整个资料夹的档案通通都转成一张表格，不是表格，就是一个一个的项目有超连接的让你定，那就不会。碰到像刚刚有些同学
直接打灯过程中会找不到结果，找不到那个档案一样。那所以我们这一个程式的做法，我们先来执行一下。刚刚我们已经复制下来这个 web server， 第一个这个就是同部分，第二个是非同部分，所以我们先解压说一下。好，这是 web server 同部分和非同部分。那这个 sync 嘛，就是同步吧，那我们来执行一下。
写法好不好，以功能而言，当然它是不错，但是以安全性而言，它是很糟。所以像最近那个，不是菲律宾的问题，我们的骇客在害他们。对啊，那个有些就是你功能放的太多，就容易遭到入侵。这个也是，这个功能放太多，很容易遭到入侵啊。那反正我们现在是测试，所以不管。那我可以点这个 ，OK， 那就跑到这里啊。它再点好了，跑到这里啊。那你可以点这个 ，OK， 那这是我之前在写另外一个程式的时候，甚至我点这个，它也会印出来啊。那只是说，因为它把它解读成 HTML 就不太对。那这边啊，那我们完全点这个，它都会跑出来。OK， 好，那这是一个 Web Server 啊。那你会觉得，这不像 Web Server， 其实你可以在 index.html 稍微加一下其他东西。来举个例子，我们如果把进 Google， 那我把 Google 或弄掉户。另存新档，我把它另存新档，就存在刚刚的那一个资料夹，或者是资料夹里面，啊，然后档案就叫yahoo.html， OK， 那你可以用 local 的方式开其他平台，这个yahoo.html， OK， 它会这样，这是 local 的方式开其他，那我们呢？一样，就在这里。我们这边打yahoo.html。各位就先自己去执行一下这个程式了啊。